早晨给他们煮了鸡蛋，吃牛奶麦片。每天早晨做饭他们不吃。这鸡老大头发炸窝了都。还聊天呢。给你们看，爸爸买了个新鞋，他俩都搁这夸呢，说妈呀，爸爸好帅呀。爸爸最近是咋的了？有情况啊？又要换车，然后又要那啥的。这有点大，稍微大些啊。你那车，你寻思寻思，你再卖，天天就想着换车，挣点钱你就想都花了，没有点好时候了。该花是该花，该花是该花，那是啥是该花的呢？那车都挺好的。哪个？黑的才开三年，换了干啥呢？就这一天。还有那个书包呢，说也不听，看，把书包拿过来，说也不听。中午带他出去，啊，他说不练白看着，他说正好看，我让他看着这个绿灯，带他去吃排骨汤，跟妈妈在一起就开心，是不是？我妈那意思面的粗啊，嗯，吃排骨汤。他只要有这个排骨汤就吃饭了。我给他捡点肉，里边有蛋丝儿，还有粉条。哎呀妈，康阿姐还能不喝水个哈哈啊，这是小狗。哎呦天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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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卖出去，所以有辆啊，现在检查我的车呢。我韩国的话，一般是啊，用一个软件，像这样的软件，然后我上传那个我的车的信息图片，然后他们几个人说哎呀我买你的车多钱多钱，然后我就选择最高的。他都看好了，说给我2350万，这是最高的了。有人说2200、2000也有了，我说不要，我要啊、最高的。卖出去吧。送儿子打篮球，然后正好在外面给大家录视频。就是刚才在打篮球之前，来篮球之前，然后就收到我老公的信息，把这个视频就发给我了。我打开一看。哎呀哈，你挺快呀，早晨起来的时候还跟人家说呢啊，你想一想。但是我老公吧，他这个人是这样的啊，既雷厉又风行，就是他决定的事情基本上没有人能改变得了，包括我改变不了，改变不了。然后呢给我发来视频，就是他把这个车已经卖掉了。卖了多少钱呢？2300多万，就是将近是12万左右吧。当时买这个车的时候是花了30万左右，反正是开了三年，然后卖了这些钱。因为现在汇率也降了嘛，如果说按以前的汇率的话大概是14-15万左右吧，现在的汇率的话就是卖了按人民币算的话就是12-13万左右。这个真的是文化差异，我是觉得哎呀真是有点怎么说呢，也不能说接受不了哈，毕竟生活这么多年了。但是呢就是以前买车的话，比如说买奔驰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去看了呀，那这个车怎么样，对不对？也去看了内饰，然后试了驾，然后觉得好了才决定订这个车。然后我老公这家伙买他这个车看都没看，就是在网上看到这个车了，然后呢说现在正好赶上打折，可能是一共是6500万，6500万还是6300万，在网上看好，然后也没有说什么哎呀媳妇咱俩去看车吧，可能他觉得我已经有车了，然后也不需要我看，反正我也不开他的车，然后自己就在网上订了，然后把他的旧车卖出去。今天估计晚上能把新车开回来。
这可能就是每个男人努力挣钱实现财务自由的那个意义吧。然后他自己也说，我挣钱的时候我就使劲挣钱，然后呢我给你们好的生活，带你们去玩，带给你们什么，虽然说我们现在没有房子，因为现在那个不是房子在降价嘛，幸好是我们去年没有买，如果买的话妈现在赔死了，然后我也让你们过得挺好的，没有让你们缺吃少喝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呢我该享受的时候我就得去享受，我才30多岁，如果我天天就努力挣钱，就了攒钱攒钱攒钱，那我老了我还有花的意义吗？他是这种想法，就是该享受的时候他就一定要去享受，是这种的人。然后呢但是我就是心底上有点我妈妈我爸爸那种教育理念，就是啊你挣了钱你就存上，我觉得很多人应该跟我都是一样的，所以理解不了他那种行为。然后我就是特别喜欢看银行卡里的数字，你知道吧？所以我挣的钱我从来都不动，然后我老公也从来都不动，他就说你就看着就行了啊，你就看你挣的钱的数字。然后我看着我的银行卡里的数字在增长的话，我就特别开心。但是吧，他也说你这种方式的话，怎么说呢？你永远都挣不到大钱，只是说努力努力努力，然后再攒攒攒攒攒。但是我说那我这种攒法的话，将来我能看到很多的钱。我不知道我这种想法对不对啊，但是呢他也会去投资呀，会去理财呀，然后他也会去享受，然后呢他呢也会去存款。只是说我们可能觉得他把这个车的钱省下之后呢会存更多的钱，但是他不这样想。哎呀，反正也不能说啥，是吧？等我们看他的新车吧，反正他已经把那个卖了。晚上不知道吃啥了，做个小虾饼，把虾剁碎了，切点葱花。咱们煎了小饼，我要炒个白菜。今天就我自己在家，啊，不是自己在家，他们俩给他们煎了虾饼，他俩也不知道饿不饿，反正吃左一口右一口的。我说那你俩等会儿再吃吧。放了那个小葱、胡萝卜、鸡蛋、虾，还有玉米粒儿，还有角瓜，很好吃。我做了这么多，自己吃。